其实我觉得从工作内容来讲是不一样的。它是类似像譬如说俄罗斯它对美国的这个这个颠覆活动，就是我破坏你的选举，或者是破坏你候选人的名声，或者说我刻意要挺某个候选人，他这样做的是这个事情。刺探军情是更高阶的了啦。刺探军情那个是我们传统所讲的那个共谍。我要知道譬如说这个国造潜舰。国造潜舰的那个，譬如说哪一个零配件是怎么样的设计，或是供应商是谁，或是什么，这个东西，这个叫做间谍活动。但是他所做的是，我正确来讲应该叫颠覆活动或渗透活动。所以他为什么刚刚这个洪庭讲说他有什么英文，为什么是讲中文或者什么？他要从事这些活动，跟他讲英文没有关系，没有关系。那所以我认为基本上他的描述跟我们所大概所了解的一些状况，他讲的是有很细节，还有人名或者什么，但是跟我们所大概知道的东西其实若合符节，跟这个社会上大家若合符节嘛。譬如说我很明确讲，统促党今天在台湾很多堂口，他不是传统的那种什么堂口，他就是直接跟你某一个公庙，跟你恭候，或者是说直接用你这个公庙作为一个堂口，好，那作为一个堂口，在做些什么呢？他就在发展组织嘛。那他这个王立强他讲的就是说，他就是跟一些黑社会，然后一些公庙在发展组织，这个是我们所知道的。他讲的是有很细节，还有人名或者什么，但是跟我们所大概知道的东西其实若合符节，跟这个社会上大家若合符节嘛。譬如说我很明确讲，统促党今天在台湾很多堂口，他不是传统的那种什么堂口，他就是直接跟你某一个公庙，跟你恭候，或者是说直接用你这个公庙作为一个堂口，好，那作为一个堂口在做些什么呢？他就在发展组织嘛。那他这个王立强他讲的就是说他就是跟一些黑社会，然后一些公庙在发展组织，这个是我们所知道的。那至于你说王立强，老实讲有一点你根本很讲不清楚的啦，就是说中共那边讲说他是因为犯了什么诈欺罪，诈欺啦，好，他那你诈欺罪有多重？里面一年三个月啊。他被判是一年三个月，而且是一年六个月缓刑了。老实讲，如果我今天被判一年三个月，可是我跑到澳洲，我现在变成叛国罪，叛国罪是死刑了。我为什么要为了逃避这一年三个月，然后跑到澳洲，把自己变成一个叛国者？那我何必嘞？而且网友也很厉害啊，说中国天眼不系统不是很强吗？而且逃得出去、喔。而且如果王立强他能够用假护照逃到了澳洲，那老实讲，那他也很有本事，那他就隐姓埋名就好了。那他干嘛自曝身份？他干嘛要这样做？老实讲，我觉得他做的事情是，如果说中共那边拿出来的那个判决书是真的，那王立强做这个事情是完全。不符合成本的，不符合成本的，所以这个世界上没有人会为了躲避一年三个月的判刑而去设这个故意暴露自己，然后把自己变成一个死刑犯、叛国者、死刑犯。所以我觉得这是讲不通的了。那但是我认为说哈，这个事情是很严重的国家安全调查，所以我个人也不希望说在选前就把这个事情就当作什么这个选举的议题来炒作，因为我认为这个事情要很深入的。